是要来评估睡眠呼吸障碍的问题嘛？是那主要的问题是打呼影响到枕边人或者是旁边的睡眠。对。那以静态的一个检查，我们做了电脑断层，那评估你的呼吸道是没有在哪个地方有特别狭窄，或者影响到气流不顺的问题。但毕竟这是清醒跟静态下的检查，它还是没办法模拟我们正常睡眠或者是在放松的状态，气流是不是真的有不顺或狭窄。所以我们额外在睡眠这方面可以做的检查，评估打呼或者是阻塞气流不顺，是不是做一个睡眠内视镜，也就是要靠一些药物去诱导你进入睡眠期，然后看看睡觉对不对？会暂时的睡着。但是没办法睡到太深，因为那个会呼吸抑制，所以我们通常打药就是让你进入到大概接近第1期或第2期的浅睡期。是那基本上只要打呼出现，或者是你的血中含氧量有掉到一定的程度，我们就会预测可能是这个时候是造成你打呼或呼吸中止的一个地方。那我们用内视镜当然主要是评估，在发生这些事件的时候，哪边是造成狭窄或者是震动比较厉害，我们可能就预测这应该就是你发生问题的地方。了解。那之后要怎么解决？当然很多方法都可以解决狭窄。我们刚做完睡眠内视镜的检查那我们主要是评估你打呼，因为你最常解决的症状是打呼，对，所以我们就要看打呼的时候到底是哪边塌陷影响到气流不顺的问题。那刚才做的结果大概还是最常见打呼的地方，也就是在口咽部比较上面，软腭、血红垂、侧咽壁那个地方。理解。所以从鼻子一直伸进去到鼻咽部那边一看，就是你打呼的时候没有任何空间是可以让我内视镜再下去的，所以那个地方就阻塞到了。就是在喉上面点，就是软腭，就是会震动那个地方。那当然我们必须看下面到底还没有同时阻塞，所以有稍微把你下巴，因为你嘴巴打开，我们要把它合起来，下巴往前拉一点，我们就可以内视镜再下去看。所以除了上面那个阻塞的地方有很明显的塌陷，我们再往下看一点，你的侧咽壁在你打呼的时候，它还是会往内靠。所以本来是开的，但当你肌肉松打呼的时候，这个会是其中一个地方。所以我们上面是前后左右，对，但是在侧咽壁是侧壁塌，那你侧咽壁没有前后的问题，所以侧壁也是会塌到第2层壁，也就是超过75% 的塌陷所以那空间就会变得非常小。那当然我们再往下就要看到舌根了。那舌根一样，在你打呼的时候，或者血氧有稍微掉一点它是舌根是前后往后倒的，所以会往后倒到你的会咽软骨跟后壁，所以你舌根后面的空间也因为你的打呼，它的舌头就往后掉，造成那边的空间小到我几乎看不到下面的声带。那软腭的治疗跟侧咽壁的治疗，就看你要用什么治疗了。止鼾牙套可以，但是戴不戴得住？但呼气器你不考虑吗？呼气其实也是可以，因为它是从鼻子用一个气体把后面撑住了。而且因为我做正颌手术完之后，我有戴维持器，是，所以我没有办法再戴，没有我戴住了，但是我就没有再办法再戴止鼾牙套了。你现在还在戴维持器吗？对啊，因为它要保持它那个手术后的那就很难让你的舌头真的在你张嘴呼吸维持在很前面的地方。所以这样的治疗就看要怎么解决舌头塌陷往后倒的问题。因为只要嘴巴打开，这个事情一定会发生。那如果口内装置没办法，那手术就是另外一块。OK， 或者是肌肉训练是可以让肌肉塌陷度再不那么高一点的。那手术，我来当然是希望手术应该感觉上会比较。手术的话，手术又分，因为你的地方有2个，一个是软腭血红垂跟侧咽壁。那如果是局部麻醉就是比较简单做的话，就是可以让前后倒的这个改善很多。是当然是类似微创或小的一个治疗方式。先改善我们的今天看到最容易塌陷的地方，
先至少让它开一部分。虽然侧延臂以简单做很难，真的把它撑到很开。但如果只是前后拉开，你的震动就已经改善到你满意的程度，其实这样就够。因为你现在要解决的并不是缺氧造成的一些白天精神、注意力或者是一些心血管、脑血管的一些风险所以先改善你想改善的东西，那不要先尝试太过侵入性的治疗，先看看这样治疗是不是满意。血管髓切掉一部分，让它震动的部分没那么多。软腭就是切除一部分是为了缝合，就是让它前后打开而已。所以这样的伤口就是只有血管髓一个很小的伤口，跟软腭那个缝合的那个伤口而已。所以在缝合的前面几天你不会有感觉。但是当缝线吸收掉，有的人会在可能第4天、第5天缝线吸收了，但那伤口就会暴露出来一点点，你就会感觉怎么觉得第4天、第5天又比较痛一点点。但那个痛一般都可以接受，你只要吃一些止痛或喷一点止痛就可以解决的。它对吃东西跟说话完全不影响。但是疼痛就是看你要痛多久一般大概就是1周左右的时间，除非你抵抗力真的很差，有一些其他有没有感染，有的人会到10天但是这些都是可以吃药、喷药可以解决的，所以我觉得以这样的伤口来说，大部分都可以接受。